114场，115、116、117、118、119。114是北京市丰台区武术运动协会，台南市南宜新传镇子太极拳协会，社团法人中华生命动能协会登峰队，日本中国武术健身协会，台湾宣德太极武术发展协会宣志队，台湾宣德太极武艺发展协会宣德队，请以上念到的单位选手，请进入到 F 场地准备比赛，谢谢。
京市朝阳区第一少儿业余体校孙新淼。42式太极拳第二名，北京市房山区武术运动协会张天佑。第三名，云林五级曾兆平。信阳美功夫扇第一名，高雄市李泰太极拳推广协会李佑明。第二名，桃园市北市国小李娜子。第三名，建新国中朱庭阳。第四名，安平国中陈宏松。第五名，树人医护管理专科学校毛俊凯。第六名，屏东县太极拳协会潘东志。第七名，高雄市李泰太极拳推广协会康嘉诚。准备一个营养。